去甲伊讲，讲咱两个根本就是同事而已嘛，哦、好不好？哦，这秀妮讲的，敢真实恁两个关系都亲？你唔相信？你家己问啊。哦啊，真实的，恁两个关系到三年以前，我含伊是真清白。啊？有一天，落雨天啊，过香雷叮，风雨交加的暗暝。哦，有一天伊啉烧酒醉啊。我嘛是是酒啉太醉啊！醉到吹灭了猪脚饭啊！少年的，我看你光去倒酒，你讲啦，好难听。到底你倒一个讲的是事实？好啦，你莫听阿古，你唔是要替我甲伊解释？你哪会阁讲安尼啦？我讲的拢是事实的。其实我定定伫暗暝咧困的时候，我拢眠梦内底，我拢看你什么代志拢有啊？你是咧寒冰的啦？但是我感觉已经，敢那是一切都这样真实，我无可能放。不可能，那不可能，我不会爱你。自从你甲迄天甲我两个人斗阵睡一间厝，你就是已经丢掉迄个合作迄个迄个致命的吸引力。那我觉得我无可能和你甲别人结婚。阿公，你有听我讲？我知影单恋确实是真痛苦，不过你爱想看咧，我对你实在是真尊重，是兄妹的感情。你看你这个面。你是不是常常在咧照镜？你这个面，我想，不可能有假，你也不可能。哎，奇怪，已经这晚，秀妮那也未回来呢。嗯。今仔日敢那有较晚转来啊？有啦，我今仔日吼，给唱足侪摊啊。我拄啊好安尼，我嘛是今仔日有较早下班啦。你今仔较早转来？我拄啊在厝内先七阿爸。啊，拄则听你唱迄歌，你的歌真正是愈唱愈好呢。无影啦，哎，我今仔日吼赚足侪，这红包来，咱来对半分啦。哎，那会使？哎呀，秀妮啊，唔通安尼啊！我甲你讲，较早咱两个人是同租的啦，啊，斗阵睡一间厝伫遮。也唔过你知影，我着单操一个，也没有家内，也没有孩子，没有太太。我嘛是感觉家己一个尔。但是你是小姐，你也知影，你着啊总是开的钱比阮查甫较侪淡薄，要阁买粉啊，爱阁抹胭脂啊。你毋是红包卖摕卖分啊，无歹势啦。免分哦。我知影你就听过，不要紧啦，无后摆我爱欠欠的吼，欠到大条的，我才给你。你就转来，爱我甲你小掠零一个无哈？唔免啦，我袂忝啦，我今日心情嘛足好诶。我替你去倒烧水。啊，我也不知道你要吃什么宵夜，我替你去买，好不？免啦，阿牛，啊，你讲咩啊？要煮宵夜哟？啊，不，安尼好啦。宵夜哦，你煮吼，啊，你加煮一碗，我有带朋友回来。哦，带朋友回来，对啦。咱两个虽然讲斗阵住一间厝内底，但是三不五时嘛是爱有朋友来才会使。今仔日是阿牛阿伯来，还是阿强？阿辉啊。是拢有唔对啦。我今仔日带一个吼，是查甫啦。这个人哦，对我足好个呢，天天去甲我捧场哦。阮实在嘛有一段时间啊，所以我今仔日专工隆重甲邀请倒转来，要甲你熟识啊。查甫哦，嗯，啊，你会记加煮一碗吼。秀妮啊，你着知影，咱咧食酒都哪个是对？嗯，咱是诶，人客来食酒的时候，咱才可以伴奏哦啊，可以闹热些，咱来唱歌给因听。啊，这款人客咧花天酒地出来厝咧，啊是是要创啥？无啦，阿牛，你唔知影咱。看到遐人客有拢吼花天酒地一挂人客对，但是这个甲人无同款嘞，伊足高义，啊，佫足斯文，佫生作足缘投的，而且对我有够好。我若来唱歌吼，唔管我去倒一位，伊拢一定到位来甲我捧场。所以我对印象愈来愈好，我唔知会怎个甲伊请倒来。秀妮啊，
叮咚，叮咚，叮咚，咚咚咚，来啊来啊！秀妮啊，这间就是恁家啊？现在这是阮家啦。哎呀，来来来来，哎呦，我今仔日讲要来看你，都一定要来甲你看了。是啊，我知影你这个人上介守信啦。哎呀，这位是，你好。要做阿姑，我们要找哪个是嘛？我哪个是董叔啊？是啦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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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拍摄啊，啊，我手来拄啊好沙拉巴的啊。哦，安尼好，谢谢。坐啦。啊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先生可能定来去酒家暖暖所呢，我别上来啊。恁真风流的款啊！女朋友真多哦。不，虽然我是安尼啊，实在伫迄个场所，但是我是专工去捧伊的场啦。啊，我阁唱了好。先生，娶某未？要未娶？啊，未啊，还未娶呢。啊，请坐，请坐，坐。安尼啊，你这个朋友阿古，敢那看到我敢那无啥欢喜安尼？袂啦，伊想拢做照顾我，啊，我拢。斗阵较早是斗阵唱歌嘛，啊，即摆分开做两组啊，啊，伊若先转来，拢会煮点心啦，啊，甲我捞烧水，真正有顾我，伊做人真好。大概是我加想的呢，但是拄则我甲阿秋伊都无要伸手啊。这个我看是油腔滑调，迄头壳毋知抹几啊斤猪油安尼穿，穿擦西西装笔挺，即款天气阁穿到安尼，即款人一定是敢那是注重外表。内心一点啊！你莫啊怂哦，无穿西装是礼貌呢。啊！伊袂啦，你敢袂感觉伊油腔滑调？不会嘛？这人在讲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你若知影伊的心肝内是啥物款？嗯，一个看了敢那袂输一个大少爷迄款。这款，你先生，借问一下。是。你甲阮秀妮即嘛是啥物关系？我感觉秀妮这个人，我想要甲伊厮守终身。啊？是一个单纯的路线，双人情头那无你也会孤单，你袂卡到那无你也会为难，你是我，你是我生命。一个秀女，是，你做啥？七秀那会使安尼，一人厝里安尼，青菜就满了伊个肩胛头安尼。是，安尼。我知影讲你这毋是真正经个人。是，安尼虽然讲伫个人道客厅安尼是毋对，但是咱是真心相爱。这阿姑你个同事尔，你哪会就发这大脾气安尼？伊是情不自禁嘛。是啊，阮本来就情侣啊，对嘛？情侣。你拄只讲啥？你两个会安怎发展？亲像双人镜头安尼。我要跟伊厮守终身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。你也知影，我甲秀妮啊实在偌久呢？啊？你今仔来变形啊？啊？吓我啦！秀妮，到底什么关系啊？我跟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啊？董叔娘嘛？董叔啊？什么董叔？伊是唔敢讲，我坦白甲你讲，这位先生啊，我甲伊两个人早都无清白啊！阿婆，你来讲安尼？我当时啊跟你无清白啊！姐，你伫欺骗我的感情啊！你无啦，阿姑，你今仔哪会变这样个啦？你是哪样个破坏我甲阿青的感情？我甲你两个生活真久啊呢，你都无考虑到我的感觉哟。你是咪感觉？也不是，你就是讲我是生出来一世人，就是替你闹生辛苦罪个。你今仔你一人国较戆，安怎你嘛看会出我对你的感觉安怎？哈？你甲我是？无啦，袂用安尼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放开哦。你想看吗？这段时间以来，咱两个拢生活斗阵，你是把我当作什么？我是把你当作哥哥啊！我是想讲，你足好照顾人，啊对我关心，我根本都无把你想什么话啊！我哪会知影讲，
你原来就是咧暗恋我，是讲阿姑，你疼我，你嘛爱为我的幸福设想啊！我今仔足无简单，足无容易，会当找到一个像这阿青这种人，人伊个也毋是花花公主，我嘛唱歌唱啊侪年，我爱找一个依靠，我若找一个依靠的人，你应该替我欢喜毋才对，莫阁乌白讲话啊，莫阁我囡仔性啊啦，去甲伊讲，讲咱两个根本就是同事利益嘛，好不好？这秀妮讲的，敢真实恁两个关系的亲切？你唔相信，你家己问啊。真实的，恁两个关系到三年以前，我含伊是真亲切。啊？有一天，落雨天，啊，国香雷电，风雨交加的暗暝。哦。有一天，伊啉烧酒醉啊，我嘛是是酒啉太醉啊，醉讲前面的猪脚饭啊，少年的，我看你赶紧放酒。你讲啦，好啦，请。到底你多一个讲的是事实？无啦，你莫听。有你不是要替我来解释？你哪会阁讲安尼啦？我讲的拢是事实的。其实我常常在暗暝咧困的时候，我咧眠梦内底，我咧看你什么代志拢有啊。你是咧暗暝的啦。但是我感觉你已经，敢那是一切都这样真实，我无可能。不可能，那不可能，我不会爱你。自从你甲迄间甲我两个人斗阵睡一间厝，你就是已经钓到迄个合作迄个迄个致命的吸引力。那我今日我无可能和你甲别人结婚。我知影谈恋爱确实是真痛苦，不过你爱想看咧，我对你实在是真尊重，是兄妹的感情。你看你这个面，你是不是常常在咧照镜？你这个面，我想不可能给你，也不可能跟你。你讲的什么意思？不可能跟你来电。我已经应该真可怜啦。我不相信我，我唔知影我世间有这样心肝这样凶的查某，多这多年也无小看嘛有感情在咧，对不对？我听你安尼讲，原来这是这阿姑啊大大兄是甲你谈恋爱安尼，是啊，是啊，你这个人先生，你别走啊！不是啦，不是，我是刚刚我有这同情的，你这个人就妥帖的啦，家己心内放咧想，当然当作讲是一个完美的恋爱，你嘛要请教当事人，这是一个误会安尼啦。但是我是感觉你这个女性，你家己嘛大概是两个人到底你啥样无好势啊？对，这还要那个误会的。刚刚先生，我都把他塞马步。有穿困纱，搁透明，搁蕾丝。对啊，你若这都是你这搞当作大哥，但是伊拢穿蕾丝，安尼行来行去，真是我嘛是有血有肉的人，我唔是目渣人。你是无神经的人哦。是啊是啊。是啊，你无神经，没有神经。我跟你讲，你啊，恁两个这款的到底是朋友，还是情侣？恁关系弄清楚以后，我想讲安尼啊。安尼啦，我这個人无想要插队安尼。哦。恁两个若讲好好势了，咱的感情接过来继续。你看安尼。对。好了，你即摆等伊。是啊。不是，我安尼较清楚，安尼较好啦。对无？不是讲我爱走，你是。啊？今夜风大雨水淋，苦。比红花落风尘，既然要分开，何必搁讲起？我头只有加添心稀微，日思夜梦为你一人，绵绵情写在梦醒。心袂轻松，为你我是沉重。阿母愿长久流风干，只有玫瑰洒中香。你茫听伊中伤，阿弟，你千万袂用个走。阿弟。我过来甲问一摆看麦。我对你的心意，你很该，你很该就对。咱来请教导师。这位先生，阿姑先生，你到底甲伊是啥物关系？你搁上尾我听你讲一摆。你坦白讲。有一天是风台面啊，我本来都困好好，伊都主动走来我房间，就迄天了。我卖讲，我来走，卖讲。阿青，阿青。是，安尼我上欢喜。哇哈哈。